人讲九月乌较赢食猪骹裤，这家己布袋金山国小为着要互囡仔认捌在地特产，请饲乌鱼的业者来小解这乌鱼甲乌鱼子，看这乌鱼安怎对鱼温到饭桌啊，体验到在地食农教育。囡仔甲切好的乌鱼来温面粉，准备等一下要摕来煎。家己县布袋金山国小举办食鱼的食农教育课程，毋但教囡仔认捌鱼仔，嘛教因安怎来食鱼。老师甲我教讲要安料理，然后还有乌鱼这节部分会使食。从这节课之后啊，我就理解到了乌鱼不仅有乌鱼卵，公的乌鱼还有乌鱼标。这样的一个走进校园，让来做一个食鱼教育，让他们也知道哦，原来乌鱼肉，他们现在吃了，他们觉得哦，原来乌鱼肉是这么的好吃。小解乌鱼甲沙白鱼的知识，还有乌鱼子制作的过程。课程透过耍的方式，教囡仔来认捌家己县沿海的特产。安尼会当互囡仔，佮除了课本的知识之外，会当佮透过体验吼。会当了解咱台湾遮尔好的产业。囡仔吼，对细汉开始，你若互伊会使入捌鱼啊，会使来食鱼啊，吼，对咱国产鱼啊来讲是有帮助的。所以咱这个食鱼教育啊，吼，食鱼啊这个教育啊，咱对这个学校开始。上课的老师表示，过去大家拢知影乌鱼的乌鱼子真好食，较无咧注意乌鱼壳迄部分。希望透过这个课程推广，互囡仔除了认捌在地产业，嘛会晓来珍惜食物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